无问题啦。啊，不过对方是老伯伯，我就真正唔知影安怎甲伊瞧啦。我家在啊，有你甲我斗相共啊。若毋是你哦，我想对方哦，嘛就遮尔紧哦，答应甲我好解啦。哎呀，唔管安怎，你以后就是开车较细哩诶。哦，我知啦，我知啦。我为着要感谢你哦，行啊，我请你哦去啉咖啡啦。唔免啦，咱是朋友呢，这你可以去要创啥？我再讲，我要去替你想找行程啊。你看这大车要创啥啊？是咪你讲？哎呀，不是你想。你想哪别家？这个时阵应该是伫总招办公室甲伊讲代志对啊。如果是一个谢总招，你拢无发现哦？迄特别地上啊，若是讲白菜还是水酒烤的时阵，拢甲迄个谢总招有关系啊。你哪安尼讲？我哪会袂是啊？我无到恁兜，拢听我比下边啊。所以讲你拢袂感觉怪的，像迄顶边啊，迄新闻啊报道迄火灾。无法呢，这个所在毋就是火灾现场的附近，顶面地上嘛是因为走来遮去人翕到的，这是生意好啊，地上哪会遮爱来遮啊？幺妹，你安尼一句接一句一直在讲，你到底想要问啥？我安尼讲，你阁听无？我的意思是讲哦，你哪有小三啊？你莫后白讲哦。咱拢已经是在家父啊，算计嘛算家己啦。你想要稳活我啊？你甲你想的代志哦，俊杰拢已经甲我讲啊，讲着这哦，我真正讲，敢若替你敢若做唔得的啦。你莫听阮讲，后白讲，上好是后白讲啦。人咧讲哦，一个巴掌拍不响啦。我哦真正是认同哦，俊杰讲法啦，口力上绝对有问题啦。你要带我去倒？当然哦，帮你想去倒，你嘛对去倒啊！到底有还是无？对去就知影啦。行啦，咱即摆做卡车后壁，较袂当有够气啦。行，行啦，行啦，要咩？等出来无啦？电话嘛袂到。电视机弄。电梯维修，大家是不是跪看？算了去，不要听我。哎呦，你在创啥啊？唔对讲嘛，可能在创啥？行，今到底是安怎啦？先是电梯歹去，还要爬楼梯爬到大来关细来关，即摆连锁线也袂记查，这还较衰嘞。好，李翔，你来要多好，给你买，给你买呢。你想走来许萱萱，伊毋是甲我保证，伊甲萱萱已经找到你啊，也答应我绝对袂阁甲萱萱联络。你想怎阁来甲萱萱见面？哦，真正想袂到啊！这对狗仔拢竟然阁做伙呢，真正有够超过。袂用诶，我来找伊哦，问我清楚啦。小妹，就等一下啦。谁等啥啊？迄个方丽祥拢对你讲袂出，即马怎来找王萱萱啊嘞？你啊，阁袂生气哦？哎呀，代志有可能毋是你所想安尼。你想应该是有啥代志才会走来找萱萱。我想伊应该真叫出来啊。是袂啊？你敢知影你即马在讲啥哈？迄代志拢遮尔明显啊，你还阁替李祥找借口啊？啊是有代志袂当伫外口讲，一定要找王萱萱的所在讲哦。啊到底是啥物代志？遮尔神秘，遮尔袂记讲啊？迄想嘛知一定有问题啊！哎呀，可能是无啥物可能的啦。
去比哦，上无爱1点钟了才会出来。你等咧看。我相信你想，伊袂咧对待我的。李翔，你爱记的哦。你拄则讲迄王轩轩啊，面对方立翔的时阵啊，迄方迄个嘴跳目笑的，因两个哦，一定唔若只是朋友。不用的，我一定爱找伊去问个清楚，问伊哦，到底甲李翔是什么关系啦？小妹，你莫这样匆忙好无啦？我匆忙，迄事实拢摆在眼前安尼，你是安怎要安尼欺骗你家己啊？我甲你讲啊，这个所在绝对是方立翔包养王轩轩的证物，绝对无唔对啦。你莫后悔讲啦。你拄则看伊两个也无啥物特别亲密的动作啊，你哪能这么肯定伊两有暧昧？你嘛有看到啊？立翔伊是饲电铃入去的呢，伊若真正伫遮保持轩轩，伊哪有可能无锁匙？哎呦，是呢。而且你看啦，立翔甲轩轩若真正亲像你所讲的关系，立翔安尼早就离开安尼，轩轩嘛无啥物无欢喜的感觉啊。迄口方立翔甲王轩轩，因若是真正无安怎，是安怎无爱直接甲你讲，是安怎甲你知影？你莫袂记啊咧，因进前都有监控呢，即马搁偷偷私底下见面，你拢袂感觉足奇怪哦？而且拄则你嘛亲目睭看到立翔来找伊啊，伊来遮迄模样，袂输敢若行灶骹咧，看就知影毋是第一遍来啊！你是安怎敢替伊讲话啦？好是呢，我真正想无你咧想啥咧哈？哎呦，啊你嘛袂用看立翔来遮，你就直接判伊死刑啊？反正是轩轩临时有代志，所以伊才敲电话请立翔过来甲斗3工啊。啊，立翔毋知会袂久甲我通知。哎呦，四妹啊，你真正讲袂出声咧！好啦，幺妹，你谁那变安尼一直讲立翔？敢讲你一定爱看到阮两个离婚，你才甘愿？四妹，你哪安尼讲啊？我是替你着急，替你感觉足唔值的呢。迄个方立翔根本无珍惜你呢，我是真正讲袂落去，啥你生气啊？是的啦，幺妹，我拄则是想过着叫才会黑白讲话，我毋是故意要甲你歹的啦。你即马是毋是嘛跟我同款？嘛是咧怀疑立翔对无？无，我相信立翔。你真正是不见棺材不掉泪。不要紧啦，我幺妹今仔吼甲迄王轩轩杠上啊啦。不管安怎，我就是爱摸清楚代志到底是安怎。你袂互我去弄问，不要紧，我伫遮等你。这厝内底一定有线索，到时阵哦，我一定想办法互你入去，互你亲目睭看到这间厝到底是毋是方立翔的证物啦。立翔，幺妹讲的毋是事实对无？你无可能对我这么残忍对无？这一切拢是阮误会你啊对无？我都唔信这口王轩轩哦，会秘伫这狐狸窝秘一世人啊！我等一下就来互你哦现出原形。我看煞煞去，还莫搁等啊！有可能今日拢袂出门啊！咱先来走啦。嘿，等一下啦！也毋过咱硬硬等嘛，毋是办法啦。咱再搁另外想办法，看要安怎才好，哈。啊，你讲真正安尼想，我看你是惊发现真相，对无？哎呀，幺妹，我还有真侪代志还无闲，咱遮。应该骗紧回来，咱的机会来啊啦！小妹，咱这匆忙好无？啰嗦啥？有代志我会等，无趁这个机会找真相，想等当时啦。
嘛无得做同遐咩，你当伊袂啊？哎呦，是袂啊？迄应该爱面对的，嘛是爱面对啊！啊，敢讲你想要安尼闪耀一世人哦？你是想讲哦，啥物样叫做唔知影，就当安尼自欺欺人，欺骗讲家己的婚姻也是足幸福的，啊，当你想阁是一个好老公哦。是袂啊？你袂当阁安尼啊！你若是安尼吞忍落去哦，迄问题只会愈来愈严重。即马事实是安怎？你只要入去，我伫遮替你打风。你入去哦，赶紧找真相，知无？加油！丽香，真正你头来暗去。是丽香的衫。拢是丽香平常时介意用的牌子，现在丽香物件拢伫遮，就亲像丽香都爱遮共款。宝贝日记。我当然蛮甲你翕起来，啊，你家己嘛会惊，再保护我囝。宝宝，你看，这是爸比对我们爱的表现哦。以后宝宝大汉的时阵啊，摕再互伊看，就知影你有偌尔爱伊啊。哎呦，咱都拍家纸惊到要死，以后伊看到一定甲抢。没啦，你会知影哦，你是咧不计形象保护阮啊。宝宝啊，你看哦。爸比甲妈咪感情这样子好，以后咱一家伙啊，是全世界上幸福的人啊！好啦，别算啊。哎，
我嘛无咧爽啊，你是我爸爸看的呢。阿妈，顶一个啊。不甘看你受风雨淋，我甘愿为你受苦痛。是，你，我给抓了。抓鸟，你是咧干啥？到底是啥个不好啥？因已经有囡仔，安尼唔就表示你上甲轩轩的关系根本就不断过，因一直都是咧偷来暗去，可以在咧骗我。到底是我做唔到啥物？你想过去是一个这么故意的查甫人，伊敢是去互逼甲会变成一个讲白贼的人？敢是我做唔对啊？我到底应该安怎做才对？欺骗我，我去用当作是戆人咧欺骗。我想讲，我的婚姻真幸福，我的翁婿对我真好。谁知这一切都是骗局，这一切都是假，都是设计好的。我这么用心的经营我的婚姻。我连翁婿心拢抓袂牢，我才会这么失败。我的人生到底还有什么意义？
甚至佮看到因两个足亲的影片哦。哇，那安尼因两个唔得表面上假做无做伙，啊，唔过私底下耍伫头暗去啊。那安尼，王轩轩还有一本宝贝日记，是专门记录伊甲丽霞所有的代志，是要互伊个囡仔看的。你是讲？一切代志全部演下出来，互你无面通做人。而且哦，佮叫大家哦联合起来罢免你。对。杨妹，等一下，杨妹，稍等一下啦，你袂用安尼做。啥我袂用的呀？伊拢甲你欺负我这忝嘛呢？你哪想要保护伊？婚姻甲政治是两回事，就算讲咱即摆甲丽霞掠来骂掠来拍，也毋过嘛无法度改变已经发生的事实。我再讲。是我无法度替伊生囡仔，互伊一个完整的家庭。既然伊已经无爱我搁吵搁闹，搁有啥物意义？自头到尾，我早就已经输啊！其实我早就知影，丽霞甲轩轩有问题，也毋过我是一遍搁一遍，一直互伊机会。我一直咧欺骗我自己，我认为只要丽霞还阁有心，愿意维持阮的婚姻，我嘛愿意卖计较较济，继续吞忍落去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讲，假使我囡仔若是要袂比你面对这一切。你也是甘愿愿意当作啥物拢看袂到，啥物拢听袂到，甘愿忍气吞声，继续维持这婚姻的假象。安尼讲起来，毋就真正是我唔对。我毋是这个意思，我承认我真戆，也毋过伫婚姻内面，倒一个查某毋是安尼。每一个查某，毋是拢希望能维持圆满的家庭。小妹，我真都要感谢你。我入去王轩轩的房间了后，我看到一切，我感觉我雄雄觉醒啊！我若是继续安尼戆落去，就不是别人在伤害我，就是我家己温存，别人来伤害我。那安尼你即马打算安怎做？你放心啦，我即摆已经冷静落来啦。袂阁去做拄则迄款戆代志啊！也毋过，若是婚姻，既然已经无爱啊，硬要将阮两个绑做伙，干那是互对方搁较痛苦尔。啊，若本家迄边，我总是爱顾虑着两位时代的感受，我嘛爱顾虑着本家民主。你可帮你想拢爱对待你，你搁替伊搞什么民主啊？你放心啦，有我甲阮一个你的哦，阮绝对哦袂互你吃亏的啦。杨妹，我多谢你的关心，也有你的陪伴。也毋过这是我的家内事，你互我家己去处理好无？啊，毋过你一个人要去面对本家所有的人，安尼刚好。而且即马迄王轩轩巴肚内底哦，有讲你上个囡仔呢。迄本家哦，对迄传统这代志，佮遮尔看重着，迄用骹头想嘛知，迄劳力士吊工，迄创造力哦，一定会将迄巴肚内底囡仔保掉的。那呢你？好啦，你放心啦，我想我老细敏呢，我莫欺负因哦，因就爱偷笑啦。好啦，我答应你啊，互你家己去处理。啊，毋过哦，你嘛要答应我哦，千万哦，唔通将委屈吞巴来。迄有啥物代志哦，一定要甲阮讲。迄本来若是欺负你啊，我讲一个会随便我去哦，替你拖公道，知影无？小妹，谢谢你。
多谢，好姊妹收听本来就应该呀。而且哦，你是阮姑公的妈祖婆呢。